Hello， 我是 King， 目前在北大这边帮客户检修冷气。那我们要检修冷气时候，发现这很好玩，一个别有洞天哈。装潢外把面板往外移，但是中板这部分没有做割开。如果要去操作的时候，其实是困难的，而且会有风险。加上你没有办法有效的目视开关内部的线况。来，我们摄影机拉到里面去一下，有没有看到有一条线已经超会搭掉了哦，2P20A 的。那另外在现场里面有一些报纸类的卡在里面，然后我们等一下把这中板拉开来看里面的状况。刚刚开关箱打开了，来看一下这条线是不是烧掉了？有看到吗？右边你看得懂吗？看不懂，右边绿色的、哦、变黑掉了。螺丝起子指的这一条，有没有看到？对，那是很严重的哦。如果假设再用电量大，那条就可能会是这边就发烫在里面。变黑黑的，会燃烧。如果开关没跳异常的话，OK， 然后你这边有一个回路是有漏电断路器而已。这个的话，每个月有没有？其实它要测试它一次，就是按下去它会跳脱，才能确保说，如果假设有漏电的时候，它是机械性是可以动的。因为有时候久了它受潮，它卡住了，你漏电就没那个功能了。这个是漏电断路保护器，但是一般就是说，它会这个一般会设计在浴室那一段回路，或是厨房的。有插座旁边的那1.8米水槽旁边那个回路，或是阳台，一些有潮湿地区的回路会用这个。那一般来讲，这颗的话我们会这样压，但是这颗压下去不知道它会不会 OK 啦，不 OK 的时候可能就换。但这种卡式的开关比较麻烦，我先暂时不压好了，不然你要压下去，你到时候没了，我现在找不到材料给你，不见得会放。以前它曾经有短路过，黑黑的对吧？对。好，反正这个开关，等一下我们关掉你就知道。这个我们刚刚拆起来的氧化掉的过电流的这个端子，你可以看到这个端子呢，它好像是用老虎钳去压的这个缺口哦。我们反面一下看一下，是不是用标准压接钳，还是线太细了过热没锁好？这个是用老虎钳压的，所以它压不紧的时候也会造成这种状况，导电率不够。就变黑黑的。对，因为你有用电比较大。对，然后它用老虎钳有没有压的时候就会变这样子？对啊，所以施工有一定的标准，还是 OK 用。等下再帮你把它剪掉，重新接上去。师傅啊，卖过给人开害啊啦，这样到时候引起火灾怎么办呢？而且像刚刚的配置方式，我们现在将电源线重新剪掉，重新压接。来看一下这个，你可以看到跟刚刚那个烧毁的不一样哦。烧毁的那个就是用老虎钳压的，那我们只用专用压接钳来压接。你们在外面做，记得要用标准工具，没有受过正规训练，所以有时候这些细节的 SOP 你根本就不懂啊。不懂的话，直接压的话就会造成刚刚那些导电不良，然后造成过热的现象，电线烧毁，所以要使用压接钳。才是标准作业。我们电线呢重新压接过，然后重新固定过了，是用绝缘色套，然后使用是裸端子，没有使用黄色的，因为它用电量比较高了，那我就使用裸端子，使用裸端子专用的压接钳去压接，再使用绝缘色套去把它装起来，这样子增加导电性。以上呢就是检修的时候发现的问题，我们来检查冷气的，顺便看到水电相关的问题。更多相关影片，记得订阅及分享。